明天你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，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，老师们都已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你，我也是偶然翻相片才想起同桌的你。每一个这样的瞬间都放飞着青春的梦想，每一缕崭新的阳光都成就着永恒的辉煌。